我们知道，今天我的题目是当自洁预备明天。那今天也是我在这儿说第二场了，8点半有一场，第二次讲道，好长时间没讲道了，也是有时不知道怎么讲啊。那我们一起来学习，好吧？好，我们先来看看今天的经文。今天的经文在约书亚记7章2到13节。那你有圣经的话，你可以打开，你可以看，也可以看这个屏幕上已经打开了，打在这儿啊。我们来一起来念经文，好不好？来，一起念，来。当下约书亚从耶利哥打发人往伯利湖边靠着地伯亚们来去，吩咐他们说：“你们上去窥探土地。”他们就上去窥探来城。约书亚那里对他说：“众民不必都上去，只要2、3千人上去，就能过去。不必劳累众民都去，因为那里的人少。”于是民众也有3000人上岸去，尽在埃及人面前逃跑。埃及的人击杀了他们36人，从城门前追赶他们，直到喜哈里，在夏国杀害他们，众民的心就消化入水。约书亚便撕裂衣服，他和以色列的长老把灰撒在头上，在耶和华的约柜前俯伏在地，直到晚上。约书亚说：“哀哉，主耶和华呀！你为什么禁你的百姓过约旦河，将我们交在亚摩利人的手中，使我们灭亡呢？我们不入住在约旦河那边倒好。主啊，以色列人现在仇敌面前准备逃跑，我还有什么可说的呢？迦南人和这地一切的居民听见了，就必围困我们，将我们的名从地上除灭。那时你为你的大名要怎样行呢？”耶和华吩咐约书亚说：“起来，你为何这样俯伏在地呢？以色列人犯了罪，违背了我所吩咐他们的约，取了当面的物，又偷窃，又行诡诈，又把那当面的放在他们的家具里。因此，以色列人在仇敌面前站立不住，他们在仇敌面前准备逃跑，是因为成了被咒诅的。你们若不把当面的物从你们中间除掉，我就不再与你们同在。你起来，叫百姓自洁，对他们说：你们要自洁，预备明天，因为耶和华以色列神这样说：以色列啊，你们中间有当面的物，你们若不除掉，在仇敌面前必站立不住。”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一起低头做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在这美好的气候里边，主啊，谢谢你把我们带到这里来。我们真是感谢你从尘土当中拣选我们这些不配的人，让我们来到你面前来服侍你，来赞美你，来敬拜你。主啊，我们说是多么蒙福的人，谢谢你把圣经赐给我们，因为从圣经里边我们知道你的旨意，你也有很多例子给我们，让我们从中学习到这个功课。主啊，今天就求你保守我们在座的每一位，保守我们的心，敞开我们的心，让我们安静的来学习你的话语，从里边看看你要给我们说什么。主啊，也求你你的圣灵感动我们，让讲的听的一同得福，一同受造就。我们这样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我们说圣经是一个宝藏，圣经里边有很多很多的宝贝。有人说我穷其一生也不能完成，也挖不完。我在上神学院的时候，有一个海外神学院有一个曾牧师，就是我们的院长，他已经去世了，他已经走了。
他从10几岁就开始研究圣经，他是宋尚杰带他信主，记住以后呢，他原来的记性很不好，原来在学校里边念书他都背不过，他手上净被打，总是手被打到。可是呢，他自从信主以后，他在看圣经，他在看别的书，真是过眼不忘，所以他的记忆是相当好的。他从10几岁呢，他就研究圣经。那个时候没有电脑，没有像今天我们拿起手机来就可以查一查，是吧？想找什么就可以找到，很容易，是吧？那他没有，但是呢，他把圣经前后读了多少遍？他有好几本圣经，好几本都读得很烂的圣经，啊，圣经烂了，圣经的话就进入他中间，所以他讲起道来前后贯通，非常的有力。他举起例子来，他又讲一个主题，哇，非常的有力。前几天，海外神学院有一个同学聚会，啊，都回去聚会。那他现在已经不在了，但是呢，他的录像还在。当我们看他2场录像以后，我们就感到哇，这个院长他讲圣经的时候，特别这个主题前后连贯的时候，哇，真是不得了，所以是我们学习的榜样。我听他讲道，听他上课，听了2年，啊，他那么老了，他圣经那么熟了，他竟然还说，圣经里边有挖不尽的宝贝，圣经里边有挖不尽的宝贝。他不像我刚去神学院的时候，我可说读过10几次圣经了。我觉得啊，圣经我已经很知道啊。所以在UC Davis 工作的时候，我在那边这个教会服侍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啊，我对圣经很知道。甚至有的时候来的人会说，哦，你们有什么问题？那意思你来问我，觉得圣经好像是很知道。但是呢，当我们在听这个院长这个曾牧师在讲到的时候，他说里面有很多宝贝。好，那我们不知大家刚才我们读了这段经文里边，你是不是能看到里边的宝贝啊？里边呢是藏着宝贝的，让我们来挖挖看。那讲这段圣经之前，我们需要熟悉一下这段圣经写的背景，它是在什么情况下写的？为什么要写这段圣经？我们知道亚伯拉罕因着信，神就带他出了他的古尔啊，因着他的信啊，他就和神就跟他立约，他要把地赐给他，让他后代多得无数，而且呢，要万人都来因他得福。在座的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今天都是从亚伯拉罕得福，就是因为亚伯拉罕有信心。我们知道亚伯拉罕有一个孙子叫雅各，雅各呢后来神给他起名叫以色列，那就是以色列人的祖先。雅各生了12个儿子，那就是以色列的12个支派。这10个支派呢，倒数第2个儿子叫约瑟。神奇妙的用一些办法把约瑟带到了埃及。那以色列人原来是在迦南地发展，那后来呢，因着饥荒，神就奇妙的因着约瑟把那些人带到了埃及。约瑟呢，开始去的时候是一个奴隶，后来当了宰相。他当遇上这个灾荒的时候，他的儿子们要到埃及去挑粮食。那个时候呢，约瑟已经当了那里的宰相，而且呢，用智慧攒了很多粮食。那神就神奇的把这些整个以色列人带到埃及去，在那里发展起来。简单节说，过了430年，他们的人数增加到了有上百万人。啊，他们出埃及的时候呢，是60万能打仗的人，加上他们的家属、孩子，肯定是上百万人。他们在那发展到一定程度以后，约瑟去世了。后来不认识约瑟的那个法老上来以后，就开始欺压犹太人。当时在摩西的时代，摩西出生的时候，这个法老那时候这个埃及的法老就有一个命令说，犹太人的儿子男的出来以后要把他杀死，女的呢才能存活。比如说看他们民族在发展呢，看着他大了不行，他大了超过我们不行，他们要当我们奴隶。那摩西呢就在这个时候呢出生。摩西出生以后，那神后来就用他要把以色列带出埃及，因为他们在埃及当奴隶，苦的无比，是吧？非常的苦，苦不堪言，他们就向神呼救。
因为他们是神的选民，所以呢，神就要带他们出埃及。神用大能的手把他们带出了埃及，在旷野。在了旷野以后，因为1年就可以从埃及走到迦南地，但是呢，他们却在旷野待了40年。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因为他们要进迦南地的时候，神让他们进去，他们先派了12个探子，没想到这12个探子回来以后，有10个说：“哎呀，那地的人都很高大，我们没法战胜他们；墙也很高大，我们也没法战胜他们。怎么办呢？”他们就跟神抱怨，但是抱怨说啊，你为什么带出来？我们在埃及不是很好吗？他们在埃及好吗？不好是吧？他们是当奴隶，他们竟然忘了他们在当初当奴隶。那他抱怨，神就让他们待40年，40年一代人死去，然后一代新的人长起来，长起来以后呢，神就要带着一代新的人进迦南地。我们知道这类新的人，他们亲眼目睹了他们父母的死亡。他们在这个旷野，他父母死亡时，每个人都能亲眼看到他父母的死亡，而且都知道为什么他的父母都死。他们都应该警醒对罪呢应该有一定的敏感度。他们也经历了神的同在，因为白天神用云柱和他们同在，晚上神用火柱和他们同在，天天都能看见神。这样的生活不得了吧？弟兄姐妹，你们天天看见神吗？我们是不是天天看见神？今天我们蒙了大的福气，因为耶稣成就了救恩以后，圣灵赐下来，圣灵可以进入我们心中。当我们接受他的时候，神就永远与我们同在。我们永远与神同在，好的无比。弟兄姐妹，也许你感觉不到这是在旧约许多的圣徒都在追求的今天我们得到了，感谢主。那么我说，进迦南的这些年轻人，这新一代人，他们每天都和神同在，他们应该知道神是谁，他们应该知道怎么敬畏神。再说，他们也经历了摩西的教导，摩西用生命记不停的生命记，我不知道大家看过没有？看生命记的话，你看看耶稣那个摩西真是呼天唤地的告诉他们：你们听命就蒙福，你们违命就受咒诅。而且进迦南地的时候，特别在2个山上立了2个牌子，告诉他们，一边就是听命受祝福，一边就是违命受咒诅。他们这么说，他们的这一代人呢，应该是被装备好的人。他们过约旦河的时候，神也给他们另一个神迹，分开约旦河的河水，让他们走干地过去。上百万人过那个干地不容易的。我前几天去了，4月份的又去了那个以色列，又去了约旦河边。去的时候呢，就专门到边上去，想去摸摸那个水。那有时呢，你就看着踩到泥上的话，你就很容易滑下去。明白这个意思吗？但是神分开水以后，那河里边应该是泥但是神就变成把那个地方变成干地。你看到这是神迹，这是神迹，这不是科学能解释的。所以他们经历这么多，他应该是最听话的民族。这个时候他们是最听话的民族。他们进去以后打的第一仗是耶利哥。打耶利哥的时候，神让他们前6天每天呢都要绕城1圈，而且特别告诉他们说，谁都不能说话，一句话都不能说。他们那时候听话了吗？听话了，他们很听话。那个时候是他们最听话的时候。我想世界上再没有那么听话的人。60多万人，至少是60多万去打仗的人，每天围着那个城绕1圈，一句话都不说，紧紧的闭着。你也许会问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他没说话呀？说我们在下面谁说话的时候，谁都知道，说我听不见呢，但是神知道。他们要真的说话的话，可能耶利哥他们打不下来。所以那个时候是他最听话的时候。所以说他们是得胜的民族。他们进了耶利哥以后，打完耶利哥了，就发生了我们下面的故事，就是我们这段经文的故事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段经文，这是刚才的这个经文背景。我们把这个经文呢可以分成3部分。第一部分呢放在这里，说从7章约书亚第7章2到5节，说约书亚从耶利哥打发人往伯特利东边靠近伯亚文的埃城去，吩咐他们说：“你们上去窥探那地。”他们就去窥探埃城。读了这段经文，大家有什么感想吗？看到什么东西吗？没有是吧？
觉得哦，他们是不是应该上学？我就问一句：他们祷告了吗？他们求神了吗？没有，是不是啊？圣经没记，他就是没有。他求的话，圣经肯定会记的，我们也会有结果出来的。他们回到约书亚对他说：“众民不必都上去，只要2、3千人上去，就能攻取而成，不必劳累众民都去，因为那里的人少。”他们去看了看，哇，去的人呢，想想看那些人是什么人？刚刚打了这个耶利哥城，那兵们士气都很棒啊，是吧？士气都很壮。哎呀，我们要坚决打进去，没问题，我们要战胜，我们有神同在啊！这个时候呢，就忘了求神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在这里看到一个教训，就是我们做什么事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事先求神了呢？在座的各位，有多少人在做任何事的时候先祷告、先求神呢？有没有？都不举手。看来都想不到是吧？我们经常是凭着自己的血气，凭着什么事，反正我去做，做不成再说，做不成再去找神。哎，从这儿你能看到一个很好的教训，一个宝贝，就是我们每次做什么事的时候都要先祷告。如果你先祷告了，那情况就不一样，结果就不一样。还好他们听说2、3千人都可以上去的时候，还是派了3000人上去，还没派2000人上去。派了3000人上去，没想到竟在爱城人面前逃跑。那城里那么少人，他们为什么打不赢呢？竟然的逃跑了，而且呢，爱城人击杀他们36人，36人。今天如果在我们这儿有1个人去世，有1个人死，我们就会觉得很悲伤，是吧？他们36个人被杀，白白的被杀。这个从城门前追赶他们，直到18年在下坡杀败他们，众民的心就消化如水。他们搞不清楚怎么回事啊！怎么去打仗我们打不赢呢？我们应该赢的呀，我们都是应该是战无不胜的，是吧？但是呢，没想到他们打败了，为什么？什么原因呢？大家知道吗？他们没有求耶和华，他们没有求神。这样神呢是想利用这个机会教导他们怎么去信神，神要教导他们信心的功课，教他们时时刻刻怎么教会他们依靠神。可是呢，他们没有学会。不当这次没学会，以后你会看，继续读的孩子，你还会看到，约书亚再往里打的有时候也不行。神让他把迦南地的人一定要除灭，不要跟他们立约。没想到下次打仗的时候，有几个人跑到这个约书亚说：“我们是远出来的哦，就说要立约。”那约书亚就跟他们立约了。那些人呢，神说你再也赶不出去了。就是今天在以色列那些和以色列人打仗的人，你看他这个功课过了以后，这个约书亚还是没有学到很好的功课啊。这就提醒我们大家在座的各位弟兄姐妹，这里边藏着一个很好的宝贝，就是我们一定要祷告。一定要祷告，无论是什么事情，不管是教会的事情，我们自己的事情，特别是在我们教会弟兄姐妹在做什么事工的时候，你是不是祷告的？我们是凭着血气做呢，还是凭着祷告去做？是寻求神的旨意呢，还是我们自己的旨意？这是一个很好的工作，这就是一个很好的宝贝。当你学到宝贝以后，你的生活就不一样，你会活出一个有信心的生活。那他们呢，也是很轻敌他也骄傲，因为第一次打赢了，很多人很轻敌所以上去就打败了。那当然也有另一种东西，他们取了当列的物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那我想在这儿问个问题：如果你是约书亚，当时的约书亚，你会怎么办？如果在教会里碰到这样的事情没有成功，你会怎么办？是不是可以组织一伙人一个什么委员会，是吧？我们来商量商量该怎么办，是吧？研究对策，是不是啊？你会这么办吗？没人说呀。会，但是这是人的办法，这是我们人的办法，不是属灵的办法。还好约书亚呢是属灵的领袖，属灵的事情应该用属灵的办法去做，他就来到神的面前来祷告。我们来看看他的祷告。约书亚便撕裂衣服，穿得很好的衣服拿起来撕了，然后把灰撒在头上，
后边还有一句话，比如说是哀哉，哀哉什么意思？这什么意思啊？他为什么这么做呀？在犹太人中，他这么做的目的是很悲伤、很悲哀的意思，而且也是很痛苦的意思，是吧？在他们的以色列就有这个传统，他们很痛苦的时候，就要撕裂衣服，把这头撒到头上，跪到地下向人求。这是很痛苦的。你想，36个人，36个弟兄白白的就这么死了，是吧？他能不痛苦吗？他就来到神的面前，而且在耶和华的约柜前匍匐在地，匍匐在地。大家可能想不到，这个时候是什么时间？是在冬季，因为他们是冬季过的约旦河，只有在冬季的时候才有雨季，只有冬季的时候约旦河的河水才能涨过两岸，所以这是冬季。一个人趴在地上，约柜前，约柜是在帐篷里边，没有加热的条件，冷不冷？弟兄姐妹，你有这样的体会吗？你去野营的时候，在那帐篷里，你趴在那儿趴上几个小时，你做过这样的事吗？你看约书亚就这么做，而且是直到晚上。他们打仗呢，应该是在上午或者中午，他跪在那里直到晚上，长时间的祷告。弟兄姐妹，你有这样的祷告吗？遇上事情你做过这样的祷告吗？我们真是要学习约书亚，学习约书亚这个把自己献上为祷告的这个心啊。约书亚说：“哀哉主耶和华呀，你为什么经领百姓过约旦河，将我们交在亚摩利人手中，使我们灭亡呢？”这意思是主啊，你为什么让我们灭亡呢？是吧？这是责备主的啊。我们不如住在约旦河那边倒好。从这里我真听到了，好像是犹太人刚出这个埃及，在旷野的那个抱怨，是不是啊？有点那个意思。但是呢，神还是原谅他。你看他们的习惯都是一样的。他说：“主啊，以色列人既在仇敌面前转背逃跑，我还有什么可说的呢？还有盼望有没有？有没有盼望？那是个失望的祷告。他非常的失望，是吧？他非常的甚至绝望。我怎么办呢？是吧？主啊，我该怎么办呢？不过最后呢，他做了一个很好的祷告，这又是个宝贝。迦南人和这地一切的居民听见了，就必违抗我们，将我们的名从地上除灭。那时你为你的大名要怎样行呢？”哇，明白这个祷告吗？这个祷告不得了，这个祷告是站在了神的位置上，直接从神的位置上就告诉神：“神呐，你的面子呢要没有了，是吧？你的脸就要被丢了。”是吧？我们是你的选民，你竟然让我们死在这里，你不丢脸吗？哦，这句话一下子中了那个要害啊！我想他们神就因这句话就要有行动了。我们来看神怎么直到晚上啊，我还有什么可说的呢？你为你的大名要怎样行呢？耶和华就吩咐约书亚说了，什么时候吩咐的？直到晚上，他从上午趴在那儿祷告的一直晚上。神没有早开的告诉大家，所以我们祷告的时候注意，我们祷告已经祷告了半小时，祷告了1个小时，可能还没结果的话，你要怎么样？继续祷告，啊，这又是一个宝贝。祷告是我们的宝贝，啊，所以我们好多事要来到神面前祷告。顺便说一下，这个聚会完了以后，欧牧师要在前面为大家祷告。你要是有什么事情的话，到前面来啊，欧牧师来为你祷告，好吧？那他祷告，神就应允了。神告诉他：“起来，你为何这样匍匐在地呢？以色列人犯了罪。以色列人犯了罪。”所以告诉他：“你为什么失败呢？是你们犯了罪。实际上谁犯了罪啊？只有一个人犯罪，是不是啊？这里边只有一个人偷窃了。但是呢，神说你这个民族犯了罪，你就看到神怎么定义这个罪。那从这看来的话，如果我们教会有一个人犯罪，神会怎么说？怎么说呀？你们教会犯了罪，明白吗？所以你看这儿，以色列人犯了罪，不是说以色列中某个人犯了罪啊，违背了我所吩咐他们的约，取了当灭的物。什么是当灭的物？在那之前，神清楚地告诉他们，耶利哥的这些财物你们都不能拿，因为呢带着那个拜偶像的那个信号，啊，那些东西该烧的烧掉，金银铜铁烧不掉嘛，要归到耶和华的国中。这些你们谁都不能拿，
清清楚楚地告诉他们，可是呢，就有人去拿。弟兄姐妹，在那个情况你会怎么办？你会拿吗？不会，是不是？也许说你就是不敢拿，但是呢，偷偷的也许会拿了。所以你看，又偷窃又行诡诈，又把当面的物放在了家中，当面的物就是犯罪。有当面的物就说明以色列人当中有人有犯罪的心，而且已经犯了罪。那么因此，以色列人在仇敌面前要站立不住。在仇敌面，仇敌是谁？是谁？是迦南人，当时的迦南人是吧？那在我们现在的生活当中，弟兄姐妹，我们都是基督徒。基督徒在属灵生活当中，我们的仇敌是谁？是谁？撒旦。圣经告诉我们，撒旦就像吼叫的狮子，在街上游行，寻找可吞吃的人。你想让他被吞吃吗？想不想？也不想啊。以色列人在仇敌面前必站立不住，他们在仇敌面前转背逃跑，是因为成了被咒诅。你们若不把当灭的物从你们中间除掉，我就不再与你们同在。你看这个犯罪罪恶是多么严重，结果是多么严重。我们生活当中经常会犯罪，是吧？我们可能也很少提到罪，经常犯罪。犯罪呢，就会让我们与神隔离，罪使我们与神隔离。也好，我们这基督徒有个很大的盼望，那就是耶稣基督来到世上，他被我们钉到十字架上，我们罪归到他身上去了，那我们就有了永生的盼望。我们还好，我们犯罪呢，只要我们祷告，还是能够回来啊。那生活当中也有犯罪的例子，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啊。生活当中，大家听说过这个，就是几个月前8月份的时候，好像是巴达里野生动物园有一个老虎吃人的事情，听说这个事情吗？听说过是吧？因为传得很广的。我想这个人在买票的时候，呢，他一定签了什么合约，特别告诉他不要下车，你要在这个车当中不要下来，因为很危险。而且进门的时候呢，大门明显写着珍惜生命啊，绝对不能下车，你下来会被老虎吃的。可是他为什么就出来就下车呢？是不是犯罪？按照圣经他就犯，他不听话，是吧？他就是犯罪。他犯罪结果是什么？那老虎就在一边等着。他死了没有？大家知道吗？没有人不知道了。他没有死，他被咬伤了，咬得很严重。他妈妈想去救他，他妈妈被另一只老虎出来给咬死了，当时就咬死了。哇哦，想不想被老虎吃？想不想？怎么说呢？我们都不要犯罪，是吧？不要不听话。我想这个人呢，肯定犯罪习惯了。我不知道他的背景，我在猜，他可能是，也许是有权柄的、有权利的人在社会上。犯罪呢，可能习惯了，一旦犯了什么法，我可能想办法弄过来，然后我得了一个 ticket，我可以就找人把它抹掉，是吧？那权利的那法什么，对他来说已经很不习惯，很不在回事儿，啊，不当回事儿。其实我们有几个，我们在平常当中生活中慢慢的，有时会有这种习惯，对一些神的律例，对一些神的要求，慢慢的就当成耳旁风，啊，习惯了以后再做这个事就很容易了。你看他就这么出来了。他没犯罪的时候呢，他在车里有保护，就像我们没犯罪，就像以色列人没犯罪的时候，有神在保护他，他就没问题。但是当他犯了罪呢，就有问题了。所以呢，这是以色列人犯了这罪，他没有保护怎么办呢？神就告诉他，告诉约书亚说：“你起来，叫百姓自洁，叫百姓自洁。”对他们说：“你们要自洁，预备明天。”这是什么时候说的话？晚上是上午啊？晚上是不是还没人记得了啊？刚才说了，约书亚匍匐到晚上，神在跟他说话。那神跟他说这个话的时候，也是在晚上，不是在下午。不是在中午，中午的时候你还有时间去准备，是吧？下午你还可以去准备去了，不是？你们要自己预备明天。现在是晚上，你们要做好准备。我们基督徒，我们知道耶稣要回来，我们也要做好我们的准备。我们绝对不能像10个童女当中5个懒惰的童女一样，是吧？到时候没做好准备，到时候新郎来了，耶稣来了，我们还没准备好呢，再去准备就晚了。我
我们要像那个聪明的童女一样，重新准备好我们自己，不犯罪啊！耶稣来了，我们就进去了。好，因为耶和华以色列的神这样说：以色列，你们中间有当灭的物，你们若不除掉，在仇敌面前必站立不住，必站立不住。今天我们要犯罪的话，我们在仇敌面前也是站立不住。我们知道刚才说了，我们的仇敌是魔鬼，现在就在街上游行，你也许看不见他是藏在什么地方。我们知道魔鬼要吃我们的话，我们应该说没有那么老虎那么吓人，明白吗？大家受过蚊子咬吗？受过蚊子咬吗？好多人肯定受过。当蚊子咬你的时候，你是感觉不到因为蚊子会分泌一种止疼的东西，麻痹的东西扎进去后就麻痹了，麻痹你根本感觉不到，等着你痒了，它已经飞走了。其实撒旦今天在引诱我们要吞噬我们的时间，他可能会引诱你到一个地方去，你可能有暂时的满足或者是快乐，但是呢，有更多的运在等着你，是吧？所以说，我们通过这个事，我们要警醒，我们要警醒了啊。那好，我还有一个例子，用最后的例子来结束今天的讲道。这是我亲眼看到的一个例子。我住在 Homestead 那个沃夫 Homestead 就是那个新的苹果公司总部的一边，我住在那里。这是今年3月份，我们晚上吃饭的时候8点多钟正在吃饭，忽然听见外边在叫 ，Oh my God, my God！ 我们听见什么事？好多人这么叫，声嘶力竭的叫。我们从窗户里往外边看，原来是他撞了一个人，撞了一个人。待会儿呢，警察就来了，警察来，救护车来，救火车也来。救火车打着灯，救护车来以后，过了一阵儿就悄悄地走了，说明那个人没救。我就看那个尸体呢躺在那里，我们看着，但这个处理过程很长，一直处理到晚上1点多，快2点了。我们看到好多人来就是拍照，拍完照以后，然后就是来好多的法医来检查，可能有一些证据留下来。检查完了以后呢，就最后到了12点多快1点的时候，有2辆车来就把他拉走了。拉走的时候，我看见是个女的，穿着黑衣服那个好像是个中国人。那后来我知道真是个中国人，他可能不到60岁，他儿子在这高科技工作。他到这儿来看他儿女的时候呢，走习惯了这种不走人行道的习惯，明白吗？他已经习惯了，好像这个就这么过去了。白天的时候你走呢，人家还能看见；晚上那天晚上下着雨，再说很黑，8点多很黑了。那个开车的人根本看不见他在哪，可能他比如说这儿有个红绿灯，这个红绿灯，他就从中间就过去了。过的时候呢，可能那边是红灯，他觉得能过去，可是他走到2/3的时候，正好走到最后一个车道的时候，那车里面呼就跑过来了，别人也看不见他，一下就撞上去，地就给他撞飞了。他的脑袋放在地上，整个这个青的很快就不行了。当我看到这个时候，我就觉得哇，这是又是个很大的教训，这是一个不遵守规则的很大的教训。其实他走几步，就像我们前面这个路一样，你就走到那个路口上，从人行道走过去就可以了。可是呢，他就是不行。我知道我在中国的时候遇上很多，在北京都习惯了，不是红灯不是绿灯，你怎么说就那么走，就那么习惯了。有的人说反正车不敢撞我。其实你犯这种车真的会撞。所以我们真是要小心。通过这例子，我们真的看到我们应该怎么办。当自己预备明天，我们要对罪警醒。那我们学到什么呢？我们甚至看到了3个例子，一个是失败的属灵生活，一个是祷告的属灵生活，一个是圣洁的属灵生活。我们大家要过圣洁的属灵生活，要当自己预备明天。我们也要靠这个自己，我们要为主做事。我们要追求圣洁，因为圣经说不圣洁就不能见主。我们要追求圣洁，我们在教会生活当中要彼此相爱我们经常会犯一种罪，舌头罪。像上次欧牧师特别给我们讲的，舌头是最容易犯罪的。我经常看到弟兄姐妹互相之间用舌头伤害，互相伤害，那真是甚至就像怎么说呢？在台湾叫骂，在中国叫批评，经常有这样的事情，惹得互相之间。就我恼怒你，我恨你，你恨我
们要警醒这个罪啊，我们试着去做，尽量少说话啊，说合宜的话，甚至你说话之前呢，甚至都想一想该不该说，向神祷告。我们也要在生活中彼此相爱，也要为神传福音，这是我们的重要任务啊。我们也特别提我们的地上，神留我们在地上的重要使命是让我们去传福音。一个人不传福音，你就有祸了啊！耶稣特别有个例子告诉我们，我们都去见耶稣的时候，神给了我们各种恩赐。到回去的时候，有的人呢得了很多恩赐，报酬那个什么，挣了很多钱回去啊。有的人呢就什么没挣，就那些钱回去了。神告诉你是又恶又难的仆人。什么？我们一定要去传福音，在神的救恩计划当中，我们每个人都有我们每个人的重要任务，我们要去传福音。我们还要敬拜我们的神，经常来敬拜我们的神，互相鼓励。好，我们来低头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谢谢你，借着这段经文，你真是告诉我们怎么在世上活。主啊，我们经常会忽略圣经，忽略神的话。主啊，愿你这段话在我们心中又一次敲响警钟，让我们在喜乐的来到你面前的时候，我们也知道怎么去不犯罪，避免罪恶，是吧？让我们自己预备明天，因为你来的时候近了。我们不知道你什么时候来，但是呢，我们愿意每个人都准备好，不再犯罪，过圣洁的生活，而去传你的福音，让你来的时候，我们高高兴兴地说，我们都是好的仆人，是吧？不是又懒又恶的仆人。谢谢你，求你保守我们在座的每一位，保守我们的生活工作，让我们都能荣耀你的名。这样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